再来回顾一下历史方面吧，我们看到金融危机之后呢，油价在突破60美元或者70美元之后，往往继续上涨，但是突破80美元之后呢，则会出现不同的情况。我们看到，首先在2010年1月，布伦特油价在新年后的第一个交易日是即突破了80美元。然而呢，这一波的油价是站上80美元之后，仅仅只是持续了8天，便回落至70美元的附近。因为年初市场对于全球经济的一个复苏预期是过于乐观的。2010年3月至5月，布伦特油价在突破80美元之后，最高是上冲到89美元，随后又跌至69美元。那这一波的上涨主要是供给的收紧，包括法国石油巨头的炼油工人的罢工，以及美国墨西哥湾的原油泄漏。而在2010年9月到2014年11月，这一轮的油价站上80美元的时间是持续了4年，最高是达到了127美元。它的背后主要呢，就是 OPEC 在全球经济复苏的进程当中，一直是采取限额生产的策略，希望通过高油价来维护国内政治的稳定。那这一策略呢，最终也是因为美国页岩油厂商的价格战而瓦解。2018年9月到2018年10月，由于 OPEC 加会议未达成进一步的增产决议，油价突破80美元，最高是涨到86美元。随后也是由于美国页岩油产量的增产后，库存的上升而回落。那这一轮油价是站上80美元，仅仅是持续了18天。综上来讲的话，是否意味着，除非原油市场出现一个严重且持续的供需失衡，否则80美元呢，对于油价来讲，有一些高处不胜寒的一个意味所在。那此轮上涨和之前几次到底有哪些异同，又有哪些是值得我们去参考的呢？其实我们看见了油价的价格真的是反弹的力道，还有那个弹性真的是很高。我们也经历过，就是油价突然之间也达到负数的那个价格，然后突然之间很快，也就是2年之内，就是油价也反弹到就是一个蛮高的那个水平。我们曾经也看见过油价曾经是达到100多块这个水平。当年我也就是记得，就是油价在100多块这个水平的时候，国泰一些航空公司他们也做了一些原油的一些对冲，因为当时就是油价在一个每桶100多块以上的水平，对他们油价那方面的成本、燃料的那个成本都是蛮高。所以我自己认为的话，其实很多人会看好，就是疫情其实慢慢我们也就是对第三波、第四波那方面的疫情的话，有一点就是适应惯的那个感觉。所以如果再度爆发一个比较蛮大的疫情的话，也不会影响到油价突然之间回到50块每桶美元以下的那个水平。就是因为现在市场那方面的一些人士对经济活动还有疫情的话，也就是已经有一个平衡的那个感觉，也不会因为疫情再度爆发会影响到那个的油价再度就是下滑到每桶50美元以下的水平。但是另外一方面呢，我们要留意一下，就是美元的那个价格。其实最近的话，我们看见美元的价格再度回到93、92这个比较敏感的水平，就是因为如果美元的那个价格就是过高的话，其实也会对那个油价或者是商品起客的一些的价格会有一个蛮大的影响。我们在之前看见资源的股份好像是每一个板块慢慢上扬起来。首先我们看见油价现在上扬，在之前我们看见一些铝业的一些股份上扬的股价是比较明显，好像是俄瑞，还有就是那个中国铝业2600等等的一些股份，好像是资源的板块的话，现在需求那方面提升很多，但是供应量就是减小了很多，特别就是在国内限电的那个情况的话，很多的材料原料也有一个短缺的一个问题。所以我自己认为呢，就是有一波的推升也会把那个油价还是会企稳到今年第四季度站稳到每桶75块做一个支持的底部。所以这方面呢也是值得大家去参考了。那在资本市场当中，如何来参考油价的走势来进行部署和选股呢？另外我们也知道寒冬将至，那么能源需求也将会逐步扩大，在油股、气股还有煤股当中啊，我们看到最近都是在升，结合现在的一些情况来看的话，您建议要如何来选股呢？其实我自己会蛮喜欢，如果真的是投资一些油价的股份的话，还是会比较倾向去买卖一些美股的一些油价的股份。好像是在前天的时候，美股有一支的天然气或者是跟那个油价有关的股份 REI， 它已经在前天上扬超过15%，但昨天还是上扬12%。但是在昨天美股的那个表现情况的话，我们虽然看见三大指数也有一个比较明显的那个反弹，但是因为就是很多的一些投资界人士把
焦点放在就是美国财长耶伦他有关的一些言论，就是说美国的债务可能会再度那个上扬，也会有那个大萧条的那个情况出现。所以呢，很多的那个市场人士会比较敏感。在前天的时候，美股三大指数是下跌，昨天是一个比较明显的技术性的反弹，一些的油价的一些相关的股份，天然气的股份升幅在昨天也有明显的收窄，但是在昨天临收盘的时候也有一点点的那个反弹。所以暂时我自己会看的话，油价现在如果真的是做一个投资，我自己会比较蛮喜欢美股那方面的一个表现。因为港股我们现在今天还是看见早上的时候穿破到24000以下的水平，资金的流入还没有北水做一个支持的话，还是比较淡定一点。反而如果真的是投资一个油价或者是天然气的话，美股的那方面的股价的表现的话，反弹的力度还是比较蛮大一点。还有现在如果焦点的话，我们会放在就是883中海油回 A 股做一个明显的上市。它现在883就是现在计划回到 A 股做上市的话，也会有一波把一些的三大油股有一个推新的一个作用。但是你看它的技术图，每一次达到9块这个水平就有很大的阻力，也没有力道回到就是10块以上的那个水平。所以我还是会蛮喜欢，如果真的是投资有关概念的股份的话，美股是一个比较蛮好的选择。所以在美股当中选择跟油股油价相关的一些股份或者是一些 ETF 指数来讲的话呢，也是大家可以去选择的。另外港股当中跟您个别的说两只股份，首先说一下中原海能，今天看到股价方面是升8%，是创近一年半的新高。天然气我们看到是遭到全球的一个疯抢，所以呢也是推高了它的一个走势。那现在来讲的话还能买吗？后续还有多少红利可以见到呢？我自己认为现在还是也有那个买入的一个机会，特别呢其实港股的一些天然气的有关概念的板块拉升的那个机会不是太多。之前我有看过135，就是昆仑人气，它之前呢昆仑能源之前也有一个比较明显的那个股价的一个拉扬，当时很快就是股价也有一个明显的回落。虽然最近我们看见美股的一些天然气的板块还有欧洲美国的天然气的价格不断上扬，但是呢对港股的一些天然气的一些板块呢，现在我们看见它的股价也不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些爆发的一些力度，反而我看见就是美股的话，很多的每一只都是反弹超过10%到15%以上最小这个水平。所以如果真的是要做一个投资的话，我自己认为美股的一些天然气的一个价格，他们上扬的空间还是蛮有的。因为现在需求的话还是也有一个比较蛮大的拉动，我们看新闻看见英国的话特别对那个天然气那方面的一个需求是提升的话，其实还是会支持一些美股的一些天然气的一些股价还是有一波的一个上扬，还是有10%以上的一个上扬的空间。但是我们知道像是中原海能这样的一些股份近期的一个涨幅有点过猛了，今天呢我们刚刚聊到的时候呢就有涨超14%这样的一个情况，大家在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位置去介入就成为了一个关键点，您认为什么样的一个价位的时候大家是可以考虑部署的？一定的话暂时我们看见其实天然气有关的一些价格，无论是美股还有那个港股的话，其实已经升了最小3天的一个水平。在昨天看见就是美股的一些天然气的一些相关的股份，还有一些油设备的一些相关的一些股份，其实在昨天也有一个拉高然后升幅收窄的那个情况出现。所以我自己认为今天港股的话也有机会，就是首先拉高然后也有一个升幅收窄的那个情况出现。其实在昨天我们也看见呢就是美股的一些中概股表现很好，我也看见就是阿里巴巴收盘也上扬超过2%，然后就是9618京东最低 .com 在美股上市的，它也就是收盘上扬超过3%。但是今天早上的时候我们看见他们的力度也没有美股的中概股就是那么高，还是因为现那个北水做一个支持。所以我自己认为如果真的是再度买入的话也不用太急，可以先等一下，今天先拉高以后呢也有机会升幅做一个明显的收窄，等它就是升幅那方面收窄到就是5%到3%的水平才具一个买入有关的股份。所以也不建议大家过为激烈的去追高，稍微能够这个收幅有一些收窄的时候我们再进行买入。另外我们也关注到呢中石化油服务今天早段的时候也是涨超9%，投资者对于这只股份的一个热捧原因究竟为何？其实热捧的话就是因为资源的那个石油的一些的价格那方面的提升，所以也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追捧。如果我们看见的话，其实三大油我们看就是中石化、中石油就是等等的，他们那方面的价格好像是没有一些油的泄币的一些股份的股价那方面的反弹力道那么高。我自己认为因为可能就是资金那方面他们还是每一次在那个主力的会议制还是有一个蛮大的一个情况，把它没有一个很大的力道就是
拉上去，好像是我刚才说的883，那现在也有回 A 股一个很好的消息，但是还是没有力道回到12块以上的那个水平。所以我自己认为，如果真的是资金那方面他们认为就是比较串顺一点的话，还是会把那个资金融入到一些油设备有关的一些相关的股份会比较好一点。所以相对于这些油股来讲的话，这个油的设备股这方面也是近期大家可以去关注的。另外呢，也是由于这个能源短缺的问题，间接影响到了航运股，也是出现了近期的大跌。今天呢，实际上是有所反弹的。那我们昨天其实看到富瑞是有一份报告，是降了中原海控以及东方海外的评级，还有目标价。中原海控评级是由买入降至持有，东方海外呢更变为跑输，目标价分别是大减4.4%以及5.1%，可以说力度还是比较大了。回落到12.3块同100元。那这个报告就指出呢，目前集装箱运费正处于转角压力当中，预计行业明年仍然可以保持高盈利，但是随着新船订单的交付，预料2023年开始船舶运力的压力舒缓，到时航运股的股价将会进一步回落。今天的这个反弹怎么来解读呢？大航这份报告来讲，您又是否会认同？那对于航运股后续的走势有怎样的看法？其实我认为今天那个反弹只是一个技术性的反弹，还有就是因为波罗的海干散货指数这个指数突然之间在昨天再度那个拉高。但是如果我们看一下一些最主要的一些龙头，好像是1919，它的那个股价的话，其实已经从最高的位置最近16块回落到11块、12块这个水平。所以你看见呢，其实蛮多的一些的航运的一些股份，他们已经慢慢做一个明显的回落。316就是东方海外，我自己本身也就是蛮喜欢他，在之前做了配股以后呢，股价很快做一个第一波的一个上扬，但是他上扬的力度的话也不是太高。你看见1919，他就第二波上扬只是最快的那个情况，主力位置还是16块，但是没有力道就是再度回到18块到20块这个水平。所以我认为呢，他们这一波的那个反弹只是他们跌了很多天，所以做一个比较明显的技术性的那个反弹。还有另外一方面，就是因为在昨天的时候，波罗的海干散货指数那方面的指数做一个明显的一个反弹以后呢，所以为什么他们今天才有一波的技术性的一个反弹。所以今天的反弹可以把它解读为技术性的一个反弹，后续来讲的话，可能呢跟大航报告的一个逻辑差不多，这个趋势也许不会出现一个过多的变化了。非常感谢 Kimmy 这一时段带来的精彩分析，接下来我们先进一段广告，广告过后和大家继续聊。